来，继续来维修一个唐13老板机修的，看一下它的手表是什么问题。可以看到这个手表也是屏幕碎了，用手表关机。拆掉背部的螺丝，给它加热一下后盖。打开后盖。 手表后盖成功拆下，那把这个电池就拆下来了，断开这个显示排线、触摸排线，来这一块就是主板了，先给它打磨好。 这样子就把屏幕给它拆下来，我们给它放到大的这个盖板上粘起来，不会动，我们就可以给它分离。好，这上面有胶，我们用卷胶棒给它处理干净。 对，有气泡，不用担心，放到除泡机里，先给它来一波除泡，重新打上新的密封胶，装回屏幕，主板给它套进去，装回这个电池，然后把这个排线给它贴上，把这个排线给它接上。 装回这个保护压板，我们给它合上后盖，橡皮筋给它固定一下，给粉丝打包发回。手表维修结束。